那你负责让蓉蓉撤诉。那你负责让罗琦撤诉。一言为定。哎，那笔钱怎么办？你既然帮蓉蓉看协议，那你也应该看过那份保密协议吧？我看了，但是我坚决反对由你来付钱付给蓉蓉，没有这么解决问题的，这样违反了我的原则。罗琦不是外人，她是我姐，我们手足情深。那也不行。你就这么想，就当是罗琦跟我开口了，我给了他一笔赞助款。我不同意你们这样解决问题，亲兄弟都要明算账，亲人之间就应该学会算账。不，但是如果你现在想让罗琦拿出这笔钱，这是不现实的，他没有。我有说过让罗琦还钱吗？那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跟蓉蓉已经商量过了，蓉蓉说不要这个钱了，这对蓉蓉不公平。我觉得这一笔钱应该算作投资款。投资？如果房子将来卖了的话，后增值部分应该按照投资比例，季玉和蓉蓉都有份儿。那如果这房子不卖，他们一直都住在里边呢？如果不卖的话，那就算作蓉蓉和季玉给小安的抚养费。那等小安长大了以后，也有义务赡养他的亲爹和他的后妈。有问题吗？我没问题。我也没问题。我去打印新的合同，你们俩各自说服各自那边的。谢谢你看顾的。不客气。你早点回去吧。我为什么要早点回去？你父亲刚刚过世，所以我要化悲痛为力量。如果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话，我会跟你说的。那你父亲的追悼会，我父亲不希望别人打搅他。哎呀妈，我真是求您了。可是老师好像也喝这个吧？嗯，好。你看人家高峰，为了跟何塞老师保持一致，咱们做律师的啊，要注意形象。减肥的常经茶，减肥的，哎，你够瘦了，你不用减。我们的形象茶。干嘛？走了走了，开会了，赶紧走啦！哎，妈，那边叫我呢，我去开会了啊，咱晚上聊啊。哎，好嘞。怎么了这是？我妈，天天给我找事儿，7大姑8大姨，各种免费法律服务。我们家也是，我妈还跟我说，找律师一定要找自己认识的。哎，那要是家里没有干这一行的呢？那就找熟人介绍呀。我跟你们说啊，咱们幸好是律师，我舅舅医生，街坊邻居头疼脑热、发烧住院都找他，那一天天的，咱们就别抱怨了啊。是，其实咱们没什么可抱怨的，咱们律所连罗宾和何塞在内都不能免诉，家里人说低了就低了，又不能谈钱，又得随叫随到，
不管大事小事，占理不占理，咱们都得去。不是老师，你们最近特别闲呀，是不是？哎，你最近在忙什么？啊，我最近在忙一个保健品的案子，您吃吗？啊，不吃。具体说说。不过什么？保密啊。罗宾不让你告诉我，还是说你要去请示罗宾才能告诉我？不是的，您误会了。只不过是因为这个案子，罗宾老师他还没同意我做呢。为什么啊？可能跟龙科有关系。什么关系？那个保健品是龙科的客户。那有什么关系？做啊，他不让你做，我让你做。何塞老师，不用写。你害我！我指天发誓，我真没有这个主观意思。何塞知道你要当主任了吗？还不知道。你怎么知道他还不知道？感觉。那你觉得是不是应该在正式公布之前先告诉他一下？主要是他父亲刚刚过世，我想缓一缓。你们在议论什么？没议论什么。我去接个电话。你有什么事儿吗？你们有事瞒着我？没有啊。没有。那为什么我一来，丽娜就出去接电话了？她有工作，你听到她的电话响了。好吧。你为什么不同意黛西做保健品的案子呢？我是觉得像这种案子，我们必须要慎重，否则被对方抓到把柄，告我们一个损害商誉，可就麻烦了。如果你有顾虑，我带着黛西一起干。何塞，我是觉得像这种案子，起码不能大张旗鼓。你是说不要打草惊蛇？对不起，打断一下，我得马上回去一下。我们小区的物业和业主委员会打起来了，我是业主委员会的负责人。为什么打起来了？物业要卖小区的车位。我陪你去。我也去。不用，又不是打群架，你忙你的。黛西，那个，我想跟你说个事儿啊。怎么了？你那个保健品的案子，我有可能帮得上忙。因为我有个医生朋友，跟我关系特别好，他早就跟我说过，这东西全是骗人的。那你能不能带我去见见你那医生朋友？当然可以啊，就是，你看能不能让我跟你一起做这个案子？我当然欢迎了。只是你可能不太了解我这个人啊，我特别喜欢做这种案子，没有钱都愿意。不是这个原因，高峰。只是我不知道这个案子它最后会怎么样。你要是知道结果，那还有什么意思啊？我就喜欢做有挑战的事儿。何塞叫你，叫我？对啊，他说让你带上保健品的案子。谢谢你。我跟罗宾说过了，他同意我来负责这个案子。跟我说说，到什么程度了？这个案子呢，一开始我是从麦飞那里知道的，然后呢，现在有好多老人，他们都陷入到了这个案子当中。哦，对了，我在会议室的时候，各位，听我说，不要太激动，今天事情一定会圆满解决的。咋解决圆满呀？我们请来了京城著名的物权法律师，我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朱晓荷律师，来，有请。大家别着急，听我好好说一说哈，我们把道理讲清楚。你们华景小区的建设用地使用权是由华景公司出资取得的，华景公司是土地使用权人。根据物权法第142条的规定，华景小区建筑区划内规划的地上停车位应当归华景公司所有。
激动没有用，吵吵也没有用，以法律为准绳。我有一点不太明白，你们凭什么要让业主购买停车位，否则就不允许大家停在这儿呢？是这样，根据物业管理条例的规定，建设单位依法取得车位车库的权属登记后，可以向业主出售车位车库。对对对，我们这是有法可依的呀。那么，请问你们这个车位车库的权属登记是否取得了呢？我可以这样回答您：当年我们这个小区是验收合格的，而且你们现在享受的绿化面积是超出了原有规划的绿化面积，你们占了很多便宜。开发商建设小区，验收合格是你们开发商应尽的义务。而且，绿化面积超过规划绿化面积，这跟停车位的归属权也没有任何必然联系。在小区前期开发的时候，我们是交了土地出让金的，这块地都是我们的。你们支付了土地出让金，成为建设使用权人，但是随着房屋的出售，这个土地使用权也应该随之转移。所以，土地共有部分的使用权应该归业主共有。对，应该就归我。请问您是业主吗？我不是。你不是业主，那你跟这起什么哄啊？我们这业主和物业之间在沟通。来，保安，他是我们请来的律师，他代表我们业主委员会。没错，我是你们业委会主任丽娜小姐请来的律师啊。你说这后着。而且我已经了解过了，你们这个停车位不能登记，所以你们也不能出售。是这样，今天我们谈不拢的话，就只好走诉讼程序了。我想说的是，我们都是法律人，你应该清楚，如果走诉讼程序，你的客户除了浪费一大笔律师费之外，你们什么好处都得不到。走诉讼程序是我们的权利，当然，但是我觉得我有必要提醒你，你要提醒你的客户，有的诉讼完全就是浪费司法资源。好，没错，就你们这律师啊，在这地方讲道理都讲不通，那到了法庭啊，更没戏了。这是你让我们必须填的亲属和同事关系的调查表。谢谢。你是不打算看，还是想等我走了以后你再看呢？我后来跟行政说了，这个表不作为硬性规定。那你不看，我拿走。不。我记得我母亲去世的时候，我不在她的身边。我觉得她根本就不理解我。我和我姐之间，她更喜欢我姐。后来，我就回去奔丧了。每一个人见到我都跟我说我长得像我妈。说我母亲生前的时候，可他们都在夸我，包括以前我认为对的，他认为是错的。我们还发生过很多次激烈争吵的事情。其实，在他心里面，他是认可的，甚至是欣赏的。
值班室。丁医生，我同事戴鑫。您好，丁医生，给您添麻烦了。不麻烦，终于有人来问这个事情了。很多患者家属都跟我投诉了，有花钱的，有被坑的，花了很多钱根本就不治病。你看，这么多都在这儿呢。先生，有2杯咖啡。谢谢。丽娜，给你的。你怎么知道我最近喜欢喝这个口味啊？我最近擅长读心术。那你猜猜我现在想什么？不知道。你不是会读心术吗？我家最近换了好几台 DVD 机，人家告诉我，要买那种纠错功能最强大的，否则很多盘都读不出来的。你说我是盗版？我只是说我还需要进一步提升我的纠错功能。你记不记得你曾经答应过我，如果有一天你当了老大，提升你为首席鞭策师。我要进管委会。不可能。我是说，你连律师都不是。进律所管理委员会不需要必须是律师，这是我们全警的惯例。你可以打破这个惯例啊。我想接个电话。哟，你们一起来上班啊？我们俩在楼下碰到的。好巧，你们都喝咖啡因照应呢。口味一致。所以，你可以跟罗宾一起来上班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我的秘书一般都要比我早到半小时。平时我也是早到的。那看来今天是个例外啊。今天是国际翻脸日，找翻脸叔叔啊。您贵姓？怎么称呼？杨帆。稍等，我登记一下。请问您是找罗宾律师吗？请吧。怎么样，还满意吗？我有一个要求。你说。我只做骨干律师，不做高级合伙人，不进律所管委会。我只向你一个人汇报工作。你觉得我的要求是高还是低？我是觉得，这么一位连续5年入选亚太地区反垄断与竞争法业务的第1等领先律师，怎么会甘心来只做一个骨干律师呢？节省沟通成本。我跟其他高级合伙人沟通一下。你也可以跟他们说是客户的要求。客户？新客户吗？对。新客户在哪里？在你同意我的要求以后。我已经同意了。喂。好的，您到了打我电话。新客户一会儿就到。我知道你原本给自己制定了一个1到2年的休整期，但是你还是来了，所以说谢谢，谢谢你肯来帮我。别这么说，你也帮过我。那这么说，你是来还人情的。既然杨帆这么优秀，他为什么甘愿到我们律所来，只当一个骨干律师？人各有志，他不喜欢管别人，但也不喜欢被别人管。你是说他是一个独行侠喽？很多律所都在挖他，但他都拒绝了，因为他只愿意在他服的人手下工作。答对了。
这边。罗律，我们的新客户。罗大律师，你们认识？罗大律师谁不认识啊？曾经获得3所世界上著名法学院的学位，本科、硕士、博士，而且担任多家国际跨国企业的法律总监，多次荣获 ALB 法律总顾问荣誉。现在是全景律师事务所首席律师、高级合伙人。于总，您是对我们罗宾律师做过背景调查？哎，那不敢，请坐。再次介绍一下，我姓于，多余的余。请坐。于总，我希望你能够清楚，你们小区的车位的确是不能出售和售卖的。你说小区这么多车，你总不能让它乱停乱放吧？我们要管理，管理就得有人，有人你得给人发工资。我看过你们的合同，根据合同，你们小区的车位的确是不能出售和售卖的，但是这并不意味着它不可以收取停车费和管理费，这法律上是允许的。哦，哎，你看，我就说，解铃必须还得系铃人。您不用有所顾虑的。没有顾虑，不是顾虑。那您那天为什么来律所跟我们投诉说您的父亲被保健品坑害了？对不起啊，主要是我们也不想多事儿，哎，你就当我没说话。不是，您能告诉我您到底在担心什么吗？哎呦，有钱难买我愿意。你说我父亲他乐意，他喜欢，他那么大岁数了，那由着他好了，对吧？什么叫孝顺？孝就是无为，顺就是顺从。所以孝顺的意思就是不要违背老人家的意愿，顺从他的心意。您的意思我听明白了，也就是说，您明知道他受骗上当了，但是只要他愿意，您就无所谓，您就看着他被人骗、被人坑，是吧？这边。谢谢罗大律师，谢谢。刘峰，我都知道，我都还没说。他是大客户，他说的有道理。你可能需要去做做你秘书的工作。你知道我是对的。看到黛西了吗？没看见。那麻烦你削完铅笔之后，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他是我们的敌人，你怎么能跟他在一起呢？他姓于，叫于多，是我们的客户。我鄙视你。笔试完了，麻烦你回到座位给我的助理打个电话，问问他怎么还没来。他说他今天会晚一点到。为什么呢？我没问。丽娜，我知道你生气了，知道你不开心，但是你看到了我这么多工作，我真的没有时间安慰你。不然你去多削2根铅笔。喂，李总，怎么了？你看一下微信业主群。好，我马上看。是你给他们出的主意吧？
他们是我的客户，我是他们的法律顾问，这是我的工作。你昨天还代表我们业主委员会呢。我们之间并没有任何委托协议，我也没有收你们业委会1分钱。昨天我纯属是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然后你就把拔出来的刀插我们身上。你冷静地想一下，其实我还是帮到了你们，至少让你们不必被强迫花几十万去购买车位。可是他们现在让我们交停车费、交管理费，这很公平啊！是不是谁给你钱多你就替谁说话？也不尽然。我们业委会准备起诉，我们准备聘用你，你要多少钱？丽娜，你应该知道这不是钱的问题，这是利益冲突。你也应该明白，我不可能代表你们做你们的诉讼律师。不好意思，我要接个电话。喂，廖主任，我方便，什么事您说。我们最好见一面吧，不要在律所。好，没问题，那一会儿见。廖主任，哎，叫佳明姐，坐吧，喝点什么？你好，想来点什么？给我一杯柠檬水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陶月什么病？我也不是很清楚。以后就该管你叫罗主任了。还在走程序呢。迟早的事儿，毫无悬念。你好，你的柠檬水。谢谢。齐家俱乐部的事儿，冯主任跟我说了。哎，如果谈工作，在办公室就行了。那您找我来，是想跟我谈什么事儿？也没什么大事儿。这一转眼，半辈子就过去了。时光荏苒，岁月如梭。我认识非常好的医生，还有非常顶尖的中医。如果陶月需要，你告诉我。好的，我告诉冯主任。你就跟他说是你的朋友，你认识就好。佳敏姐，这件事儿，你是不是特别想说？遗憾吧，居然风云要走都没告诉你。不是。您知道冯主任很低调，所以这件事情您千万不要放在心上。我还真是有点放在心上了。你应该比我更了解他。他其实真的非常非常重视您的感受。平常，他从来不干涉我任何事情，但是齐家的事儿，他专门给我打电话嘱咐。那如果那天我知道他是来跟你交班的，我不会告你的状。那您现在的想法是？咱们公事公办，不要让工作影响我们的关系。谢谢您。律师函我就直接交给你了，你们删除在网络上公众号发表的攻击我们客户的文章，承认错误，写个道歉信，这事儿就结束了。但如果不呢，就要承担法律后果啊。你到办公室来一下。
我现在有时间回答我你的问题。现在没有问题了。你刚刚指责我说谁给我钱多，我你就是为谁律师工作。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天经地义。我不应该要求你当圣母，是我的错。你的错不是在于你要求我做圣母，而是在于你要求我做圣母被我拒绝了以后，指责我不公平、缺乏正义。谁给你钱，你替谁工作？你还谈什么公平正义啊？当然要谈公平正义。你们把车停在人家小区，小区是不是要管理？管理是不是要收钱？如果说任由你们随便停，1分钱也不出，那么这对物业公平吗？物业也是要给员工发薪水、发工资的。如果发不出薪水，物业垮了，你们业主的生活品质也会下降。难道说这就是你们要的公平正义吗？你昨天怎么不说？昨天我还不是他们的法律顾问，你出卖了我们。并没有。我现在可以说服我的客户，和你们业主委员会达成一个合理的管理费收取协议。我就是我们业委会主任，你们客户打算收我们多少钱管理费啊？你放心，按照物业法规，我会让物业出一个初步方案，会很合理的。要珍惜给你的敌人做律师的朋友。那我等你们的方案。正确。还有什么事儿吗？廖佳敏之所以找你，是因为他已经知道你当老大了。你告诉他的。他问我，我想他早晚也得知道，我就没有瞒他。你什么时候告诉他的？就在你和杨帆跟我们那物业的于多打得火热的时候。那你为什么不提前告诉我呢？我还没来得及告诉你，你就已经跟于多站在同一条战线上。所以你就拿我当敌人。丽娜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样做真的太不职业了。你是我的秘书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做呢？我们曾经说好了，你答应过我，如果有一天你当老大，你就提拔我。你记住，我走马上任那天，我一定会专门为你设立一个职位，首席编此事。我不能一辈子坐在你办公室门口。这件事情我还需要跟何塞以及其他的合伙人商量。你打算什么时候跟他们说？你总得给我点时间吧。何塞还不知道你现在已经是全景的实际控制人了吧？我不知道，他知道不知道？他肯定不知道。他如果知道的话，肯定会冲到你面前跟你发一通无名火。他没那么幼稚。反正我还是觉得你应该亲口告诉他，如果他从别人那儿得知这件事的话，他会觉得你没有把他当朋友。可是我怎么跟他说呢？主动走进他的办公室跟他说：“嗨，何塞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已经是主任了，以后你要听我的，你归我管。”随便你。好的，黛西。好，你回来之后，我们马上开会碰一下这个事儿啊。好，再见。哎，这黛西是真不错啊，她跟高峰一块儿找到了一个医生，这个医生详细的跟他们说了齐家保健品是怎么害人的。廖佳敏找了我，给了我一份律师函。咱们当律师的还怕律师函吗？不是，那是什么？怎么了？你怎么说话吞吞吐吐的？不是，如果说你有什么事儿，你不相信我，那你就可以不跟我说，好不好？封印要我到此为止，谁都知道，封印跟你说什么那都是说说而已。是这样，我们都知道，封印当初跟廖佳敏到底是因为什么分开的？利益冲突啊。封印和廖佳敏两个人分别接受了一个客户，而这两个客户之间是势不两立的。封印让廖佳敏放弃，廖佳敏让封印放弃，最后封印行使了自己的主任权利。廖佳敏一怒之下带着自己的客户离开律所。这个客户就是齐家。当时的齐家还处在起步阶段，还不叫齐家，叫齐健，一起健康的意思。总之，
封印从来没有因为一件自己的事儿求过我，这是唯一的一件。他怎么求的你啊？他没有用恳求我的语气，他只是说到此为止。当时廖家敏跟他在一起，他只能这么说。有你在，封印一定会同意的，只要你去跟他据理力争。可是我不想这么做，那我就跟他据理力争。你去还不如我去。那你还坐在这儿干什么？你赶紧去呀！何塞，有件事我一直想跟你说。什么事儿啊？前段时间你父亲突然过世，有些突然。我想你的心情应该非常沉重，所以我想，你要不要回家休息一段时间，等休息好了再回来上班？谢谢你，但是你不了解我父亲。在我上学的时候，我父亲他最希望看到的就是我写作业。现在，我想他最希望的就是看见我坐在办公桌上，我在工作。我没有沉浸在痛苦当中，不可自拔。真的，我没事，我真的一点事都没有。封印在不在？他要在的话，咱俩一块儿去找他说去。维维，你怎么了？是我父亲去世了，又不是你。何塞，封印离开了。啊？封印他也……你别理解错了，不是你想的那个离开，是离开律所的离开。啊，那他离开律所，他去哪儿了？回家。回家去照顾陶月。那我们律所谁来管理？谁来当主任？你有什么意见吗？